模仿解放军55年授衔，现在也总结出国民党相对应的关系，仅供参考元帅及将领：一、阎锡山；二、冯玉祥；三、李宗仁；四、何应钦；五、唐生智；六、程潜；七、白崇禧；八、张学良；九、陈诚；10、陈绍宽著。元帅级对应国民党一级上将，全是军阀及地方实力派大将及将领：一、顾祝同；二、刘湘；三、卫立煌；四、宋哲元；五、陈调元；六、龙云；七、余学忠；八、傅作义；九、朱绍良；10、刘士柱。二级上将里面，顶级人物上将级将领排列不分先后：一、薛岳；二、蔡廷锴；三、陈明书；四、张治仲；五、蒋鼎文；六、钱大钧；七、陈济棠；八、张发奎；九、韩复榘；10、万耀煌；10、何健；11、邓锡侯；12、刘文辉；13、孙震；14、王灵基；15、黄绍竑；16、潘文华；17、刘振华；18、张芳；19、万福林；20、陆中林；21、孙连仲；22、杨虎城；23、孙蔚如；24、张自忠；25、汤恩伯；26、胡宗南；27、马鸿逵；28、马鸿斌；29、马步芳；30、邓宝山；31、何柱国；32、徐永昌；33、王敬国；35、盛世才；36、罗卓英；37、杜聿明；38、王耀武；39、宋希濂；40、关林征；41、余继时；42、郑洞国；43、刘茂恩；44、李世甲；45、桂永清；46、周之柔；47、余汉谋；48、商震；49、杨森；50、黄旭初；51、李品仙；52、王载旭；53、孙同轩；54、卢汉；55、刘建绪；56、唐世尊；57、吴奇伟著。级别至少是二级上将责任编辑。